我今日咧就用咗呢10个字同大家系思想，藉住马可福音第8章耶稣基督呢一段嘅吩咐，同大家去环绕呢一个嘅主题，就是世界同埋耶稣。世界真美好，耶稣更美好。咁世界，我哋就系指不单咧喺呢一个我哋今日喺呢个地球上边呢一个嘅土地，喺呢一个嘅环境，同埋世界所拥有一切嘅资源，或者甚至咧系包括埋世界系一啲无形嘅资源，譬如系好似喺世界里边我哋可以得到嘅。或者享受到嘅名誉啊、地位啊、或者系荣华啊、富贵啊，都系包括埋喺呢个世界呢个广义上边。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系藉住呢4个嘅环节，同大家一齐思想下，咁世界系咪真系好美好咧？咁同耶稣基督嚟到比较，咁啊耶稣基督，我觉得咧系更加美好。咁跟住咧，同大家咧就系喺宣教呢一个嘅重心里边去睇睇呢一个世界，其实系失落咗，对我哋今日基督徒嚟讲系一个咩嘅挑战呢？咁同埋边个有责任为基督喺呢一个世界去传福音呢？咁所以我哋会跟住呢4个咁嘅阶段去思索下嘅。好，咁第一，世界真美好。我用咗一个嘅问号，系咪咧咁从正面嗰方面咧，世界其实真系好漂亮嘅。系如果你讲到呢一个世界嘅景色，呢一个嘅水啊、山啊、云啊、雨啊，或者世界嘅资源，好似森林啊、呢一个万物啦、都系好俾我哋见到系。好漂亮嘅，所以圣经亦都讲到话呢一个神所创造嘅美丽嘅世界，亦都系反映到神创造嘅奇妙啊。咁亦都讲到咧喺个世界里边，亦都好多好多令我哋吸引嘅地方。譬如嚟讲，呢个世界能够俾我哋可以享受到嘅，我哋嘅舒适啦，我哋现代社会里边系带俾我哋。呢一个生活上边好多嘅方便啦，咁所以有啲人咧觉得咧呢个世界真系好好啊，我唔舍得放弃呢一个世界，呢个世界真系对我咧系不薄啦，我真系能够喺呢个世界一路存活落去就好啦，咁呢个好多人嘅想法都系咁样，系嘛？希望能够可以长寿喺呢个世界里边，多享受世界所带嚟嘅福乐。咁当然有啲人话呢个世界咧，其实都系有丑恶嗰一边嘅。咁所以我咧今日咧，嗰个重点就唔系讲呢样。当然啦，世界里边喺美好嘅后边，我哋见到人性嗰个嘅堕落人嘅贪婪啊、自私啊，同埋人所做嘅邪恶嘅事情。咁当然呢个系现实嘅。好啦，咁世界无论系几咁美好，人系好想找住呢个世界唔放，但系呢个世界始终咧系一个嘅短暂性嘅世界。点解讲短暂性咧？咁虽然人喺呢一个我哋嗰个嘅生活里边。可以话想找住呢个世界，但系我哋找唔找得住呢个世界呢？我哋找唔住嘅。呢个世界有一日就会从我哋嘅手指嘅手中就消失，对吗？我哋有一日，对于我哋嚟讲，我哋唔会喺呢个世界再存在。对于我哋嚟讲，对于私人自己嚟讲，呢个世界就会去到一个嘅终结，
对于自己嚟讲，当然呢个世界系仍然嘅，一路过落去啊。人类历史系几千年，系嘛？有文明历史几千年啊。呢个世界冇咗你同我嘅存在，系仍然会继续落去嘅啊。咁所以咧啊，我哋话到有一个人能唔能够可以拥有呢一个世界咧？其实系人系好短，好短视啊。如果真的话想拥有这个世界，找住这个世界不放，或者寻求一个长生不老啊，或者呢去怎样去维持我们自己在这个世界的存在呢，都是枉然的。所以这个世界无论几咁好，对于我们来讲都是短暂的。好啦，咁仲有一个呢，跟住嚟，咁既然我们不能够拥有这个世界，咁呢个世界系属于边个嘅咧？咁咁属于边个嘅咧？咁可以讲咧，每一个世代嘅人咧，都觉得呢个世界系属于我嘅。我记得曾几何时，我年轻嘅时候，我都有咁嘅可以讲傲气啊，话世界喺我手中，世界系我自己去创造嘅。咁當然一個年青人嚟講，我哋有呢一個咁嘅雄心壯志嚇，係都係好自然嘅。但係諗心嚟講，其實我哋真係太過愚昧，以為我哋可以擁有世界。好啦，咁既然世界係咁吸引，係短暫嘅啫，我哋冇一個人能夠擁有嚇，咁無論幾咁好，都唔能夠可以講係永遠長存嘅。但是比较耶稣来讲呢，我们就看看那耶稣为什么更加的美好呢？那耶稣基督在约翰福音他讲到这一句的说话，他说这个世上也是这个世界呢，我们会一定有苦难，无论几个美好，几个有通畅的生活，几个舒服，我们都会面临有苦难的。这个我们大家都可以理解的。但是耶稣基督讲了一句的说话是很重要的，他说我已经胜过世界。人对于这个世界来讲呢，是要低头的，因为我们一定要离开这个世界。但是耶稣基督说，对于这个世界来讲呢，耶稣基督不需要低头，耶稣基督是胜过世界，因为就算死亡就是能够将人从这个世界来到拎走，但是耶稣基督呢，他是战胜了死亡。所以在约翰福音也讲到话，特别是第一章开始已经讲到话，耶稣基督就是创造万物的主，他和父神是同在，享有一切的尊荣。这个永存的主创造这个世界，每一样东西都是靠祂而做的。所以对于这个世界来讲，耶稣基督说，我就是创造主，我就是拥有这个世界的神，我是胜过这个世界。好了，第二，耶稣基督说，祂来到这个世界，祂来到这个创造，祂所创造，祂所支持的世界，你都有做啲乜嘢事情呢？咁佢哋个目的就係要拯救世界。虽然呢个世界係有我哋话係好美亮、好美丽、好美好，咁但係亦都有黑暗嗰边。呢个世界里面好多嘅人亦都係需要喺黑暗里面拯救出嚟。所以耶稣基督喺呢段嘅经文亦都好清楚讲到话，我就系呢个世界上边唯一嘅真光。我嚟到呢个黑暗，满有罪污，同埋喺呢个自私嘅社会里边，人唔能够自己救自己。我嚟到，唔系嚟踩佢哋两脚，唔系嚟去耻笑或者系审判呢个世界，而乃系要喺黑暗里面，在罪恶的边缘里面，深渊里面去拯救。
咁所以佢特別講到話，我嚟係要拯救世界同埋世人啊！所以神咧不單係拯救世界呢，我哋嘅人，亦都係呢個世界嘅神係亦都係照顧佢一切嘅萬物。好啦，咁除此之外咧，耶穌基督亦都講到啊，佢不單係創造呢個世界。佢甚至咧系超越呢一个嘅世界，佢嘅意思喺呢一段嘅经文里边讲得好清楚。佢话天地都要废去，我哋今日人类嘅历史或者从呢个地球里边嘅存在，我哋都系一个有限嘅时光。但系耶稣基督话，我哋今日能够见到呢个嘅天。地这个的地球这个的宇宙我们所认识的物质的世界一日都会是成为废掉的但是我永存生命我是这个世界的主我是远远超越世界我是永恒的主甚至我讲的说话我既然是一个永恒的主我所讲的说话是都有这个的永恒性的绝不废去。今天对于我们信主的人我们对于前面你所讲的说话大家都很熟悉。那我讲了这么久其实就是想带出一个很重要的一点。耶稣基督来去拯救世界所以在耶稣基督的眼中这个世界是美好的是值得去挽救的。对于这个世界甚至很多的人他们的失落有些人可能是不会再在意是吧有些人就说人死了之后呢就没有人再可以说记得起你的了。或者所记得起你呢都是很短暂的。但是神耶稣基督来到就是拯救世界因为他的眼中这个世界是比万有更加的重要。那这个世界里面有些什么比万有更加重要呢就是生命。是吧在这个世界里面所一切的繁华啊、一切的所漂亮的动物一切所创造的都是很美好但是在当中里面人更加的宝贵所以耶稣基督在约翰福音、马可福音第八章这句的说话是十分有爆炸性的说话他是人如果甚至假如、啊你得到全世界但是没了你自己的生命你值不值得呢如果将我们想想世界和我们自己的生命两个比较哪一样重要呢就算如果我们是得到全个世界但是丧失了我们自己的生命值不值得呢我大家这句说话呢很多时候就用在这个报道啊跟人传福音的时候跟人讲。我今天呢没错这句说话是用得着的。但我今天这句说话呢希望呢就带给我们每一个信徒一些的思念。因为在这段经文里面耶稣基督是很清楚他对不单是众人他对门徒是讲这个说话的。他说如果有人想跟从我的就要舍己背起他自己的十字架来都跟随我是吗那么跟住呢就说人啊如果着赚得全世界啊赔上自己的生命那有什么益处呢那我们希望大家是思想一下神今天给我们是有一个的生命。我这个生命是十分宝贵是不是所以我们很多时候甚至我们今天信主的人呢我们将我们那个的集中那个的思想啊
或者我哋嗰个嘅计划啊，或者喺我哋嘅生活咧，就系去保养自己嘅生命，叫我哋嘅生命更加嘅灿烂，同埋喺我哋嘅生命嘅当中里边咧，系希望能够得到一啲嘅可以讲生命里边嘅享受。这个大家都很自然的，是吗？所以如果我们只是将我们自己的生命是活在自己那个的追求上面，这个是十分的自私的。因为呢，我们这样的时候呢，我们就是罔顾了这个失落的世界，同埋喺个世界里边失落嘅人，我再讲多次：如果我哋嗰个嘅生命既然系神俾我哋，系要去活出嚟，唔系去自己去享受嘅。咁活出嚟咧，系不单咧系喺神嘅荣耀里边去敬拜佢，我哋去跟随佢，去侍奉佢。但是我们也都要将神的心意去活出来。神的心意就是什么呢？要我们在这个世界里面即与距离这个世界一样，去拯救这个世界。弟兄姊妹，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基督徒很重要的人生的目标来的。我们有时就是不知不觉地是陷入一个很自私的境界。自私就是呢，哦，我今天信了主了，我今天得救了。那呢，在我们的有时那个的意识上面呢，我已经在将来在我的永生有个确据了，我已经得到耶稣了，我已经得到主的拯救了。但我们在另一个手里面呢，我们就希望呢揸住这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面去拥有这个世界里面所带给我们，无论在物质上面啊，或者是在其他的名誉地位里面 所得到的享受。对不起，我们放回去第三段，麻烦你第三个，在这个失落的世界里面，我们是忽略了我们那个的角色，我们是自己是享受緊在这个世界里面所带给我们的好处，也都享受緊耶稣基督给我们的救恩。所以这句的说话呢，用在基督徒来讲呢，是十分对的，就是说我们今天是得到世界真是好了，我们希望这个世界里面所过的生活呢是更加的灿烂，我们因为有耶稣帮助我们的嘛，是不是？另一方面呢，我们亦都有更好的耶稣，我们就有鱼与熊掌，有些人呢就不能够两样得嘛。我们呢今天呢两样都得了，又得到世界，又得到耶稣基督。那这句说话，所以耶稣基督其实就是问一下我们。我们基督徒来讲，我们要比较一下世界是美好啊，是的。但耶稣是更加美好，我们那个的追求是为了享受世界啊，还是去尊重追求和信服耶稣呢？所以耶稣基督在马可福音第八章这段的经文里面呢，是带给我们门徒今天在宣教里面一个很重大的挑战。耶稣基督说你，你知不知道你手上拿着这个的世界，其实就是我来到要拯救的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面有很多失丧的人，很多今天的人就在这个世界里面，他们在不知不觉地是寻求这个世界的生命的时候，他们就找不到出路，找不到这个真的神给他们的救恩。我们难道真的能够可以漠视吗？弟兄姊妹，这个就是我今天希望跟大家在这个宣教主日去思想的重点。很多时候在宣教主日里面，我们联想到的就是一些在国外
去传福音嘅福音嘅战士，或者系传福音嘅时候咧，系教会一啲牧师啊、全职啊、领袖啊，或者系有传福音恩赐嘅人去负起嘅责任。当然，这个传福音嘅责任，做牧师嘅、做传道嘅、做宣教嘅，系责无旁贷。但系呢句说话，耶稣基督系带俾佢每一个跟随佢嘅人。佢如果有人想跟随我嘅，就要舍己。嘅意思就系你要放低你自己嘅主权，你放低你自己嗰个嘅主意，去让耶稣基督嘅吩咐成为我哋嘅使命。耶稣基督所讲嘛，话天地都会废去，但系我讲嘅说话，我俾你嘅吩咐系永远长存嘅，你唔好唔记得。咁呢个吩咐里边就系提醒我哋，佢话如果我哋今日嘅生命咁宝贵，我哋唔舍得将我哋嘅生命去俾咗人，或者系俾咗呢个世界。咁其他人呢？喺个世界里边，好多人系失丧咗佢哋嘅生命。佢哋点样去换取佢哋嘅生命呢？佢只能够咧系要去需要听到呢个基督嘅福音。嗱，咁神今日就将每一个信主的人放在这个世界里面去传递这个的福音。所以你和我每一个跟随主的人，无论你是带职的或者是全职的，我其实不太喜欢用这句的说话，但是今天大家都会这样说，带职侍奉或者是全职的侍奉，其实我们每一个都是信主跟随他的人，我就有这个的责任，将耶稣基督拯救世人这个的信息去传递出去。所以来到这个第四个问题，哪个有责任为基督传遍这个世界呢？就是每一个跟随耶稣基督的人。我们今天耶稣基督说，在这个淫乱赤罪恶的世代里面，世人真的需要拯救，但是很多这个失丧的人听不到我的说话，他看不到我的踪迹。但是我们今天基督徒既然是有神的说话，有耶稣基督的经历，而我们呢是闭口不言的时候，我们怎样可以对得起拯救我们的主呢？对吗？神的说话，我们今天很多时候是自己读这个十品队的，我们读完之后，我们 去默想，甚至我们自己有灵修，这个十分必要的，给我们自己这个属灵上面的追求去更加亲近主，甚至我们将神的说话一起去研读，有查经，咁呢个十分系好嘅，对我哋嘅属灵嘅长进，同埋弟兄姊妹嗰个嘅鼓励系必须嘅。但系我哋忽略咗，就系将耶稣基督嘅说话，将耶稣嘅救恩去传递出去呢个世界。嗱，咁耶稣基督话：如果你将我同埋将我嘅说话系当作可耻嘅。当然我们不是觉得耶稣基督的说话可耻，但是我们觉得呢，就好像有时呢好像好不好意思，不知道怎样讲，是吧？或者有时呢，我们有时好像怕怕地，人家不知道怎样受不受我们所讲的见证呢？所以我们呢在个世界里面都是侧侧膊这样啦。耶稣基督这句说话今日带俾我，我希望亦都将我呢一个咁嘅感受传递俾大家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当耶稣基督喺呢个世界系可耻嘅，如果我哋觉得耶稣基督系可爱嘅，系宝贝嘅，我应该同人哋讲咩？但如果我哋觉得耶稣基督好似
我哋好似好怕丑，唔敢讲嘅，唔知点样，好似好难为情嘅。耶稣基督话：人子在他的父嘅荣耀里边，同埋喺众天使来临嘅时候，亦都会将呢一个人咧当作可耻嘅。嗱，呢句说话系十分十分有一个警觉性嘅，即系如果我哋觉得好似好冇面吓，唔敢去认，唔敢去传福音，耶稣基督话：你既然唔系咁想认我，咁当我翻嚟嘅时候，你想我点样接待你呢？你都觉得好似唔系咁尊重我嘅说话，去传俾呢一个我需要拯救嘅世界。咁我而家喺咁多人嘅面前，亦都要点样嘅去欢迎你呢？你应该得到乜嘢嘅接待呢？咁我相信我哋喺主嘅面前，即係有时会觉得好羞愧。我哋冇好好地嘅用我哋手上揸住嘅圣经去同人哋去传福音。係咪？或者我哋冇用住我哋嘅机会喺众人嘅面前去活出基督徒，同埋去讲出基督徒嘅这个嘅信仰嘅中心。所以希望呢，我哋今日弟兄姊妹喺呢个宣教嘅主日里面，我哋喺呢个总结里面去睇睇。我哋既然有呢个责任去为耶稣基督同埋耶稣基督嘅福音佢嘅说话作见证嘅时候，你同我今日要点样做呢？咁我哋希望正如我所讲嘅，唔好单单呢係依靠教会嘅牧师传道或者是宣教士去做。我哋自己今日喺呢个疫情嘅当中，我哋甚至唔能够翻教会嘅时候，可唔可以为耶稣基督作见证呢？好肯定係可以嘅。咁我希望呢係藉住呢四个嘅呢四个嘅可以讲呢个标题呢，係带俾大家少少嘅提示。第一，我哋是在做见证的时候一定要有目标。我哋个目标其实就是希望我有自己个人有一个目标，好不好啊？这个嚟緊呢半年里面，由而家到年尾，第一个人信主啊，可不可以啊？或者向一个人呢去传福音啊，最低限度一个啦，是吗？咁呢个目标，如果我哋冇目标嘅时候呢，我就永远就冇对象嘅。咁或者我哋自己去思想一下，喺我哋周围里面有啲边啲人係未信主嘅，你係可以同佢去接近，去认识，去了解，甚至係为主向佢传福音，你可唔可以咁做呢？第二，我哋有一个锁定咗嘅目标，希望唔系只一个啦，系嘛？咁我用咩嘅途径呢？咁好多嘅方法嘅。今日可以无论系藉住书籍又好，藉住你今日俾唔到书人哋，用一个嘅 link 吓，或者一个嘅 message 吓，或者你所上网睇过嘅、听过呢个信息。你可以介绍俾呢一个嘅目标人物，你话睇过呢段嘅上网或者呢个嘅信息，我觉得好有帮助，我希望同你分享一下，唔知你又点样睇呢？嗱，咁我哋系好多嘅方法嘅，或者系可以直接嘅去打电话啊，或者系用 WhatsApp 啊，直住用 Skype 啊，咁嚟到去一个短距离嘅个人嘅接触。甚至有些叫 dialogue， 有些特别的有时特别的饭局啊，或者是茶会啊，那我们可以邀请对方来到一起去听这个的见证，听福音，好吗？第三，那就要跟进了，
因为有时一个嘅目标，我哋就算锁定咗、接近咗，或者系传咗俾佢耶稣基督嘅说话，我哋都要去以爱心嘅去关怀，同埋去问下佢哋：你对于你所听咗嘅、所睇到嘅福音有啲乜嘢嘅反应啊？对于耶稣基督嚟讲，你觉唔觉得佢系可信啊？嗱，咁呢啲其实系需要系人的接触，今日耶稣基督不能够亲自的同这个目标人物来到将福音去讲解，但今日耶稣基督在这个世界里面放了你，放了我，就是在这个工作上面，在你今天的家庭上面，在这个朋友的圈子上面为他作见证。耶稣基督不能够回到你的公司，不能够去见到你今日这个的朋友，或者去到这个你今日这个的家庭，但耶稣基督就是藉住你将这个美好的福音带给他。第四就是祈求，记住我们今日所做的其实不是说单单我们自己去行事，是孤军作战。耶稣基督说他跟我们是同在，他已经胜过这个世界，他将圣灵保惠师差遣来这个世界，就是帮助我们叫世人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责备自己。所以我们也都要记住，我们的侍奉上面，我们的宣教、我们的见证上面，我们需要不单是为我们的目标人物去祈求，为我们自己去祈求，求神是帮助我们有这样的机会，有这样的勇气，有这样的智慧，为耶稣基督美好的福音作一个好好的见证，也都为我们的目标人物，求神是打开他们属灵的眼睛，求神是软化他们的心，以致他们能够见到耶稣基督，来到去找住耶稣基督所带给他们永生的福音。弟兄姊妹，你愿意这么做吗？一起祈祷。赐俾嘅主，我们感谢你，你将这个美好的世界，你都托付给我们今天每一个信主的人，去为你来作见证。主啊，我们就求你帮助我们，我们实在是软弱，我们甚至很多时候是不敢在人的面前来到去放胆的传讲你是我们的救主，还有你救恩的信息。主啊，求你今天帮助我们，藉住你自己的说话，藉住圣灵的启动，叫我们为这个失落的世界更加有负担，好叫得我们见你面的时候所带来的，不但是这个世界所过的日子，而是带来在这个世界里面，藉住我们的见证能够信主的朋友。主啊，真的求你帮助我们好好的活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将美好的福音带给我们的朋友、我们的家人。主，求你垂听，求你成全，奉耶稣基督的圣名而求，阿们。好，我将时间我交回给主席。